好，接下来我们请黄国昌委员发言。谢谢主席，麻烦有请次长。好，王次长。台铁局局长。台铁局张局长。欢迎好。委员好。次长好，局长好。延续着上个礼拜对于普悠玛这个悲剧的咨询，我说在事故发生前两天，10月18号到19号，你们的主风泵就已经坏掉了。在交通部给我的简报档里面，右手边检修的情况是空白。你们后来有人跟媒体放消息说啊，没有，10月20号其实是有修。请问10月20号修了什么？好，跟委员报告，我们10月20号是进行例行的日检，当时呢有补充了1公升的机油。那所以呢，你们认为10月18号到19号？发生故障，强制停机，然后你们维修的状况是补油1公升，这个叫维修哦。这是主风泵故障的原因吗？补油1公升，这叫维修哦。不，这个部分是我们根据我们的日检做的检。当然我知道嘛。这个部分是不是请我们机务处长来跟委员？不，我要请局长回答。你上任到现在这个样子，如果还没有掌握状况的话，没有办法被接受。现在我的原因很简单嘛，18号、19号坏掉了，你们20号本来维修记录说没有，结果搞了半天，原来是日行的日检，处理的方法是补油1公升，10月21号出发以前，主风泵还是强制停机，这样子的处理不是在草菅人命吗？局长，你认为10月20号这样的处置是适当的吗？如果10月20号补油1公升就把问题处理掉了，10月21号车出发以前，他为什么会强制停机？跟委员报告了，这个我们当然是要尊重这个检修人员的检修专业嘛。所以呢，你们按到目前为止认为这个检修专业是适合的？我们正在检讨这一部分。正在检讨这个时候，按你们到目前为止检讨多久了？你到今天还在检讨，那我再问你一个更直接的。这个主风泵上一次加油是什么时候？知道吗？你不知道，旁边的同仁可以回答。报告委员，我们这个日检是三天一个循环。对，我知道嘛。他如果检修到发现油量减低的时候，就会适度加。对嘛？所以呢，你们这个主风泵是天天在加油吗？还是每3天一次的日检通通会加油？现在我搞不清楚的状况啊，是前面已经坏了。结果你们没有好好的维修，补油1公升，你今天敢站在这边跟大家说补油1公升是专业的维修，那问题来了，10月21号出发以前不是就强制停机了吗？你今天敢在国会跟大家讲说10月20号补油1公升就算是修好了，那10月21号出发前强制停机算什么？到今天没有给家属任何回复啊，大家都在等你们给答案啊，说要等调查小组。你们调查小组报告出来的以后，破绽百出啊！家属完全没办法接受啊！没关系啊，我静待啊！你们所谓在2个礼拜出来以后要详细的报告，来再来问冷空除湿机，这个有冷却器6年需要更换，有换吗？有换吗？请局长回答。目前没有6年。那个，因为目前6年还没有到，所以目前6年还没有到，是吗？来，2001、2002的编组，9月26号进厂，10月27号出厂，做的是6年4A的保养，这个有换吗？有换吗？有换吗？据我们那个资料呢，是我们2001、2002是最近进厂的，我们有出来了，整个模组有换掉。说好，你敢说有坏？来，你们这个冷空却气什么时候办采购的？10月25号才开始办采购，你敢跟大家说有坏？说谎！我上礼拜
我们在赖处长不好意思哦，我上礼拜在财政委员会问这位调查小组的成员，他跟大家怎么讲？说那个没有啦，没有要换，他是循环，没有要换。来哈、哦，看一下，虽然我出示给他，冷空厨师有冷却，六年要更换，这个是第零版。你们不要再欺骗社会大众，什么还有第一版、第二版、第三版，仔细看清楚，第零版，六年就要换。结果呢？上礼拜被我问，他承认了没有换。结果你今天在这边跟大家说有换，是你说谎还是他说谎？然后呢，请继续下去看。他说不用换呐、啊，这个靠清理就可以了啦。这个是你们调查小组的成员跟社会大众讲，不用换，靠清理就可以。然后呢，有清吗？有清理吗？有没有清理啊？文献手册上说要换，没有换，硬凹说清理就可以啊，有没有清理啊？结果你们交通部官很会做哈、哦，跟媒体放话说没有啦，这个日商根本没有说要检查，所以你们对于普优马的维修是什么？该换的不用换，也不用清理，在做什么保养啊？这不是草菅人命吗？各位委员，我们该换都会换，该清理也会。对不起哦，你这样说我没有办法接受。该换都有换，该那个什么时候换的，跟大家讲，没有从哪里来的。今天你可以在国会这样撒谎哦！报告委员，我们有十二组的总工账是用模组在更换，用模组在更换。好，因为今天因为时间的问题了，我再给你一分钟啊，好不好？我要讲一次哈、哦，你说该换的有换，今天你一个新任的台铁局长要不要为这个答案负责？如果没有换，你下台，可以吗？会后。马上把资料拿来对，我对你们一而再再而三说谎，我已经快受不了了。你今天敢在这边跟大家说该换的都有换，好啊，今天会后马上拿资料来对，什么时候换的，料从哪里来？你到今天都还在骗哦。喂，我没有骗你，这个我们该处理了，我们会处理，那我也会邀请同仁来处理。再往下，来，我问你们哦，今天。要到台东找罹难家属开协调会的台铁谁要出席？台铁是由我来出席。你会亲自出席吗？是，请你回去问你们的主秘。前两天在跟罹难家属的赖群组里面，大家全部要爆炸了，问台铁一堆问题，全部已读不回，全部已读不回。来，赖讲，再往下。再往下，再往下，这个哈、哦、是所有的受难家属这两天在赖群组问你们的，还 tag 你们的主秘，高文为什么这么晚寄？发了13个人，上一次协调的时候39位家属参与，每一个家属的血泪控诉全部在里面，结果你们的主秘。面对家属的询问是已读不回，今天你下去，我就帮家属问最直接的，今天是下去跑龙套，还是你已经被授权了？针对家属所提出来的诉求，台铁到底是答应还是不答应？你有权利全权负责，还是会跟家属讲说，你们的诉求我今天都会再带回去，再讨论再研议，今天你自己下去，能够做这个承诺吗？我想家属的诉求，我们有在我的授权范围内，我会承诺、啊。在你的授权范围内，所以你今天会清楚的跟家属讲说，如果他们今天提出来的不在你的授权范围，你会清楚的跟他们讲。是吗？我们会在协商的过程跟家属。对啊，但问题是11月的时候，住在台北、住在桃园的家属，请假千里迢迢跑到台东去跟你们协商，去的人没有办法做任何决定啊。大家越来越火大，是怎么样？觉得大家很闲，然后跑去那边台东听你们讲官话，讲完官话什么事情都没有办法做决定。上次那个讲官话的，等一下最后一个问题，就是这个主秘事故第一时间欺骗
台湾社会说主风泵故障哦，这很少见。现在调出来的维修资料根本不是这样，一天到晚在换。结果现在已经下台的部长在院会总质询跟我说，他不应该这样讲，他这样讲不正确，这个我们会妥善处理。来，请问市长，这位主秘，你什么时候要妥善处理？主秘有没有来？今天有没有来？没有，主秘今天没有参加。好，那您这个是前任部长给我的承诺嘛？对，他说他不应该这样欺骗台湾社会嘛。台铁，比如说过去今年大概五次嘛，哈，这种储备放问题，我是觉得他们在资料的收集，有时候下面没有提供他很正确的资讯啊，哈。然后讲到这一部分，谢谢黄委员这段时间。你要针对黄国昌委员咨询。部长已经讲了，说他要处理啊。你跟他说清楚。你现在是要赖账是吗？你有没有要处理嘛？好了，黄委员，人的要叫他们给你资料。人的部分哈，就是包括这。不要叫他们给我资料，资料我都有啦，全部都在说谎啊！给我的资料根本没有换。好了。结果今天台铁局长在上面说有换，我今天开完会等你送资料来啦，什么时候换的？料从哪里来？好，我们。局长。你们到最近还在骗哦！好，请你说明清楚哦，局长。没有，黄委员，但就说我们不会骗你啦，但就说他们的资料。我停一下，你们不会骗我。你们骗台湾社会几次啊？不会。前台铁局长，上次你也在的时候，不是说啊才完成六年的大保养，有完成吗？对，没有完成。那个，那这样不是欺骗吗？我是觉得那时候也没有提供这些资料给局长。黄委员，你后面还有人啊？我觉得最跟黄委员报告，您提的是。好，你不要再回答了，时间到了啦。OK， 好，謝謝。我们后面还有委员要等嘞。好，谢谢黄国昌委员。好，接下来我们请李彦秀委员。好，我们邀请黄昭顺委员发言。